曹先生这辆马自达阿特兹轿车停在 4S 店里，车子尾部右侧破损比较严重，车内的侧边气囊全部弹出。曹先生介绍，这辆车是去年7月份在一汽马自达浙江圆通瑞达店买的，落地价21万多，目前跑了7000多公里。他说，车子买来1-2个月就发现 AB 柱存在异响，当时也没检测出什么问题，事情就不了了之了。后来又有一次，我中控也响了，呢，我就来这边来修了。修了之后呢，那好了之后呢，我就没管了。就最近他们联系我说有一个统一的解决方案，可以做一个全车隔音。目前来说的话，就是邀约这一批客户，就是有异响反馈的客户，我们过来给他去做这个异响。这个是厂家给的方案吗？这个是厂家就是建议，就是过来给他做一个异响隔音处理。曹先生说，他本来没太在意异响的事情，既然厂家出了维修方案，就打算处理一下。4月5号，工作人员上门取了车，把车送到了 4S 店。结果4月6号，他接到通知，说是在路上出了事故。再见到车就是这副样子了。原本如果是要试车或者什么，其实是会通知我的，因为然后我在我的认为，就是之前已经知道这个车子是哪里异响或者是什么问题的异响了，就是说他做一个全车隔音，应该也不用开出去吧？业务员说过了，客户说没说过，那我客户那边我也不想否认。服务部那边的话，那我也不可能说不信任他们，因为也知道是异响肯定要去试车的。那至于这个东西，因为按照公司流程是一定要跟客户说的，是吧？业务员说是说过了，那么客户那边说确实我们也凭证也没有，那么事实是这样的情况，那么我没有说不认，那具体的情况还是要跟客户去协商这个。根据曹先生提供的交通事故自行协商协议书，这起追尾事故另一方负全责。曹先生说，自己的车变成事故车，肯定需要赔偿一定的折旧费。之前也跟 4S 店谈过这件事儿。他一开始说这个车子这样子一个损伤也顶多5000块钱，然后呢，我说这怎么可能5000块？然后呢，他说他公司这 4S 店正好有那种二手车的，然后可以让他来评判一下。看了之后呢，那个二手车的呢，意思就是说这个车子的损伤，就是说损失这个折旧可能就在2-3万的样子，评估了大概在2万块钱左右。不是2万来一点。他就是说，如果没出事故车，大概是能卖15万多一点，然后呢，现在就是12万多一点，13万左右。13万，对，就很困难，反正就是差不多这个价钱在上面。关于这个费用，咱们这边是愿意承担的，还是怎么？这个我们后续跟曹先生协商处理吧。因为我们也说你也知道，这个并不是我们全责，对吧？因为我们是无责方这一块，那么试车异响，也是必须要去试的。曹先生后来反馈 ，4S 店提出给他8000块钱的补偿，其中3000块钱现金，5000块钱储值卡，他无法接受。而周经理说，这事儿还需要协商。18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